看关丹杜宗，关丹杜宗是一个变种的杜宗，为什么董总也不承认？为什么我们讲它是一个变种的杜宗？因为这间杜宗有3个条件：第一，一定要以马来语成为媒介语；第二，一定要读政府中学的课程；第三，一定要考政府的考试。如果这样子的中学可以成为杜宗的话，全马来西亚、全国的几千间政府中学都可以算是杜宗了。刚开始的时候，马华讲没有问题，拍胸膛，拍到胸口都穿洞了，没有问题，人头担保。到最后批文露出来的时候，批文在网上泄露出来的时候，终于才承认有问题。有问题了怎么办？他说我们送回去改，我们交回去给教育部改，改了6个月，改到现在改不出来。阿吉哥在新春团拜的时候，正式宣布，同这个关丹杜宗的学生报考统考没有问题，可以读报考统考。这一次的华社跟他讲，阿吉哥，既然你已经正式宣布关丹杜宗是一个堂堂正正的杜宗，不是一个变种的杜宗，那么麻烦你把批文批出来。批不出。3天前，阿吉哥又再去关丹，为了讨好华社的选票，他再一次宣布，他说关丹杜宗筹款建校基金免税。这一次的，我们又在叫他把你的批文写出来。到现在为止，到今天为止，这个批文写不出来。为什么你敢讲而不敢写出来呢？他说：“林北公料的是虽小料，我讲了就算数。如果真的有诚意的话，为什么不敢写下去？反观，同时。”我们看一看，明年在3月25号公布的竞选宣言，明年3党领袖，包括伊斯兰党的主席、人民公正党的主席、民主行动党的主席，3党的领袖已经公开在这个宣布竞选宣言上签字，只要明年5月6号执政中央政府的话，明年中央政府通过教育部。通过教育局将会无条件的承认杜宗统考，我们是有黑白的，不是靠嘴巴讲的。马华讲，你们是可以讲吗？车吗？我们车，我们讲，我们是用黑白纸黑字，我们敢写下去。为什么马华不能够叫教育部把这个批文写出来？这一次证明。他们只是为了讨好，为了应付大选。同样的，雪兰莪州政府通过明年，伊斯兰党也是雪兰莪州政府的其中一个成员之一。伊斯兰党的领袖没有反对雪兰莪州政府制度化拨款给华小。之前你要得到华小的拨款的话，你要得到州政府的拨款的话，只有2个条件。第一，当地的人民在一起死，有人死才有的机会申请拨款，不然就是5年1次申请。等大选的时候就来草派一点钞票，就来趁机买起选票。在此我呼吁，如果有人煽动的话，我们不要理他。Tuan-tuan dan puan-puan yang saya hormati sekalian, sekiranya ada provokasi daripada mana-mana pihak, diminta tuan-tuan dan puan-puan sabar duduk kita jangan melayan provokasi. Provokasi ini bukan budaya kita. Budaya pakatan rakyat, kita debat depan rakyat, biar rakyat yang jadi hakim, tuan-tuan dan puan-puan. Betul atau tidak? Kita debat tentang manifesto, kita debat tentang dasar kerajaan, kita debat tentang hala tuju kerajaan. Bukan kita debat macam mana nak buang telur ayam, bukan debat macam mana nak goyang buntut, bukan debat macam mana nak buang cat merah, tuan-tuan dan puan-puan. Saya hormati. Kenapa tidak? Malaysia merupakan sebuah negara yang bertamadun. Malaysia 是一个文明的社会，马来西亚是一个文明的国家，我们有我们的制度，我们有我们的法律，清者自清，
为什么不敢辩论？我相信，为什么马华、国大党、乌孔不敢派出一个政党一个代表，以明年回教党、人民公正党、行动党的3个代表一起来辩论，就由所有的选民做证人，就由所有的选民员当法官。你认为哪一个讲得对？你认为哪一个评有理？那么你们就把那一票选给他们。可是他们不敢，他们只能够通过威胁、通过收购，或者是派钱，每一天请吃饭。现在在斯里姆达区也在请吃饭，他被挨到啊，乌孔被挨到啊，国政被挨到，自己请吃饭不敢承认哦。他说是一个大马请的。同样的在巴生，在槟城，他不敢承认是国政请人民吃饭，他私营化，他不敢做的东西，他私营化，叫一个大马去做，叫本嘎萨去做。他说谁说要烧圣经的，知道吗？各位这里安娜拉斯选民们，回教党的领袖没有说过要烧马来文版的基督教圣经，是要烧基督教圣经的，是现在国政发现骂国政的国会候选人，所以我们要看清楚。当本嘎萨已经成为国政第14个成员党的时候，我们的马华、我们的民政党、我们的国大党不敢提出据理力争，他讲的协商，越协越伤啊，伤心的伤，越协越伤。同样的，在华小课题上，董总在年头的时候，在这个董总的总部有一个聚会抗议这个华小问题的时候，我们的马青总团长，我们的现任副教育部长，他说那时候已经给人家打了一拳，经过警方调查之后，没有那回事。各位朋友们，各位斯里兰卡那些选民们，打一拳那个是小事，可是当时我们马青总团长兼现任副教育部长曾经讲过一句话，那句话就是说，就算我今天辞官回家种番薯，华小问题、华小师资问题、华小破款问题、华小学校的问题，也是不可能解决的。很好，他这一句话讲得很好，特别对，意思是说，就算你马青总团长回家种番薯，马华总会长回家做 VCD 导演，马华妇女组主席回家做好太太，华小的问题、华小师资的问题、华小学校的问题、教师不足的问题，乌孔是不可能改变的。在这个情况之下，我们要改变5月5，我们要改变，只有通过人民手中的一票，通过你们的一票，敢的把这个贪污滥权霸道的国政，我们拒绝马华与他们共同为谋，我们不能够允许他们继续这样无法无天的再导演下去。最后，小弟在此也以一首很短的歌曲形容一下今天马华的处境，今天乌孔的处境。这首歌我稍微改一改，它是它的原版叫做《你是我的眼》，它是由一位在台湾大陆一位眼睛失明的人士唱的。你就是我的眼，打破乌孔才会有明天。你就是我的眼，集结马华，狼狈为奸。你就是我的眼，共同决定自己的明天。你就是我的眼，输赢就在这届大选。如果我们没有把握这一次大选的机会的话，我们会失去一个千载难逢的一个好机会。所以5月5号，5月5换政府，各位斯里兰卡的选民们，早出来投票，8点就好出来投票，不要等下午。除了我们怕下雨之外，我们也最担心的是怕你的那一票给别人投去。Akhirnya sekali lagi saya seru tuan-tuan dan puan untuk berikan sokongan yang padu kepada calon daripada Pakatan Rakyat, sama ada daripada PAS, PKR maupun DAP. Keluarlah ramai-ramai mengundi pada 5 hari bulan Mei ini. Jangan tunggu sampai petang, kerana petang mungkin hujan itu isu kecil.
Tetapi kita bimbang, kalau tuan-tuan dan puan-puan keluar pada waktu petang, maka undi tuan-tuan dan puan-puan apabila sampai ke tempat mengundi, pegawai SPR bagi tahu, nama kamu sudah undi. Maksudnya ada orang undi bagi pihak tuan-tuan dan puan-puan. Inilah Malaysia boleh. Akhirnya, terima kasih sekali lagi saya ucapkan kepada tuan-tuan dan puan-puan, dan saya terpaksa minta beransur balik ke kawasan satu lagi untuk teruskan program pada Malaysia. Terima kasih.